固化舊區、發展社區經濟是近年來政府疏導遊客的新措施。有進駐社區的商鋪負責人表示，固化效果未如理想。有社區居民更加指出支持固化，不過不希望生活因此被擾亂。隨住訪澳旅客增多，旅遊區人山人海，周圍的街道卻冷冷清清。政府實施分流措施疏導人流，同時提倡活化舊區，發展社區經濟，讓景點周邊亦能夠吸引旅客，但活化的效果似乎不理想。记者现在所在的位置就是观前街，而为了对旅客进行更好的分流以及活化该区的经济，这里时常举行不同的活动。但是附近的商户表示，虽然能够带来不少的人流，但经常是旺丁不旺财。大三巴如果是人流接住的话，它会引流下来，那游客会大部分会即穿入啲老街度去睇下嘅，但係人流多，但係旺丁不旺財咯，係啊，對，希望係活動多啲，但係活動嘅一啲進行咧，或者可能會同即係呢一區嘅居民咧會溝通下，咁大家達成一個好嘅一個方法去宣傳呢個區，就唔會咁多意見咁係啊。可以再多啲咯，因為暫時都係星期六日封咗路，同埋啲市集，咁其實市集嘅數量又唔係好多。咁又唔係好多真係檔攤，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效力未去到好好，可能多幾間唔同類型嘅商鋪進駐呢條街，咁當大家都開咗之後，咁遊客或者本地人都先覺得呢條街係有活力先會嚟，如果唔係而家喺條街開得個三四間鋪就爭少少。有误打误撞走进老街的游客就表示好喜欢老街的氛围，但应该增加更多特色元素。又除了看景之外，还有店铺看，那梗系好啦，系啦，一举两得啊。如果是特色嘢，我觉得 OK 嘅，即系唔系即系啲周围都买到的手信啊，或者佢有啲可能是手工啊，或者点样，我觉得 OK 嘅。不过老街周边仍然有不少的市民居住，大多市民都期望旧区能够旺丁旺财，但不希望自己的生活被扰乱。活化社區本來是好的，不過不要擾民，擾民就變成活化，就等於沒有用了。另外在分流旅客的同時，有商戶表示應該有不同方向的指引，否則明明在同一條街道，人流量卻差天共地。我話衛視記者賴依凡、李佳偉澳門報導。活化舊區措施不盡如人意，旅遊局副局長程慧東回應會視乎每個街區的需求，平衡商戶和居民的訴求，進行活化工作。有声音指出，政府提出的活化旧区措施成效不尽如人意。31号，旅游局副局长程伟东出席活动时表示，每个街区都有不同的需求，不可以一概而论，需要平衡商铺与居民之间的诉求，充分考虑各方意见。或者当地不止商铺，亦都要尊重居民，即多了在这里住的人，我们会尝试去平衡。即如果譬如说居民也好，商铺也好，都希望引入多一点旅客的，那我们会在那里会 多做点功夫。那如果那里有些某些区是爭議比較大的，或者甚至有些商鋪也好都未必想入的，或者是居民更加是反對的，那我們都會考慮這些這樣的因素。此外，旅遊局在今年農曆新年期間首次試行了大數據預測人流，程慧東表示系統測試過程順利，希望可以在5月1日前完善系統並正式推出。那其實一直都是修正緊，那這裡是如果是完善了就會去推出去用，這些好像一個電腦程式或者這些這樣，那其實需要是即是去順了，或者都是一個怎樣一個適當的一個平台啊，或者怎樣，那計翻正之後呢，那其實可以是即是我相信可以即是盡量在這個5.1之前啦嚇。程伟东表示，难以估计未来使用程式的旅客数量，但未来会透过社交平台及旅游局网页宣传，让旅客透过程式就能清晰了解澳门各景点的客流情况。澳门卫视记者邱碧莹、李依凡、李佳慧澳门报道。